观众朋友，新年恭喜！欢迎收看1月23公视台语台 AM 新闻，我是陈怡真。咱先来看今仔日的新闻重点。今仔日初二天气主暗主寒，明仔载初三温度上低7度。高公桥预告各地头上北、落南拢会塞车。流感在这个季节已经有23例重症 ，A 型 H3N2 占上济，其中有4个人死亡，建议民众出门赶快爱挂喙罨。高雄内门逐年拢会办桌，予查某囝当外家做客。今年开350地桌，一开放程度都随风住满满。今仔日是新正初二，袂少人要当后头，或者是去佚佗。赛车出门会感觉塞车无好行，国道5号塞到时速无到20公里。高公桥预告明仔载初三，各地头上北、落南拢会塞车，建议民众都爱斟酌出门的时间甲路线。按照天气的部分，受到寒流影响，今仔日愈暗会愈寒。明仔载，毋但北部、东北部一寡遮方面会落雨，温度上低落到7度，关山也有可能落雪。初二透早，台北已经有袂少民众穿长袄啊，甲初一好天气无同。初二早起有较凉，云也较高，因为风冰当咧影响台湾，寒流也就要来。气象局表示，初二暗会愈来愈寒，初三的温度也会继续降。初二到初四，北部、东半部也会落雨。另外，北部、东北部2000公尺以上高山，中部、东部3000公尺以上高山有机会落雪。最低温会出现在初三的晚上到初四的清晨这段时间，北部、东北部的低温大概在7到8度左右，中南部的低温大概8到10度左右，花东的低温大概10到11度之间。整个金山区的平地和沿海工业地区的平地会低到2度左右。为高速公路局的网站看到，初二公路上北基南到头城出现桥仔式的信号，也就是速度已经伫20公里以下，估计会塞到半暝。高公局也估计，初三北部、中部、落南的车流伫中昼进前较济，就北车流为早起也会开始出现，会一直延续到半暝。公路上北是只会为早时9点塞到初四半暝3点。首先是西部国道部分，南向的话建议在6点前或中午12点后出发。而北向的话，南部地区建议在早上9点前，中部地区则建议在中午12点前出发。而国五的部分，南向则建议在早上5点前、下午5点后出发。而北向的话，则建议在早上9点前出发。高公局也建议民众使用快速道路等替代路线，避免塞车。另外，初三天气变冷，高公局也建议出发之前较认电盘，水温、车辆等车辆的状况，确保行车的安全。记者郭社区林台北报道。过年时啊，毋但惊新冠疫情的反考，疾管署监测发现讲，伫即个流感敖属月季节，已经有23例流感重症，其中有4个人死亡，而且最近除了流感，佮验到呼吸道的病毒。建议民众出门的时阵，赶快爱把喙罨挂好掉。当天开有呼吸道疾病，也和国内流感疫情慢慢清悬。疾管署监测发现，为去年10月初1到今年1月16，已经有13例流感并发重症病例，以 A 型 H3N2 为主，其中4例死亡。流感呢，事实上是被低估了。我们诊所事实上也验到，都是在筛新冠肺炎阴性的时候呢，我们就给他筛流感看看呢。那确实发现 A 型流感有在流行。另外，呼吸道融合病毒、单纯疱疹病毒者，伫最近也被检出上济。这月初二，新冠疫情搁降温。中央流行疫情指挥中心公布，自3增加10501例本土个案，比顶礼拜二减少31.9%，境外移入有168例，增加24例死亡，有1例是特殊死亡个案，是20外岁男性，做过3期疫苗，确诊5天了后死亡。本身有先天的心肺疾病，那他在1月11号开始有呼吸喘、咳嗽、发烧的症状，隔天症状加剧到急诊，那检查因为肺炎也有合并呼吸窘迫的情形，所以后续收治加护病房，也使用了瑞德西韦呼吸器等治疗。国内也增加116例 Omicron 亚型变异株确定病例，分别是21例本土个案、94例境外移入，其中本土检出主要病毒株是12例 BA.5， 境外移入有47例 BA.5。目前本土病例当中，依然是 BA.5较侪，爱主的是 BA.5所产生的 BQ.1变异株，传播速度紧，病例数已经比顶礼拜一的6%增加到14%，已经免疫突发特性，有较悬的中和感染几率。记者综合报道。
今年过年休10日，不过台电逐工有4000多人，就爱分做3班同值，负责供电甲抢修。总统蔡英文今仔日就去台电台中区的营业处慰劳分红包。若针对新瑞哥的名单，总统同款是无回应。正月初二下晡，总统蔡英文伫经济部长王美花的陪伴，到台电台中区营业处慰勉春节值班抢修的同仁。台中总人口281万人，总用电户172万户，是台电各营业处排头名。总统蔡英文特别递上红包、水果礼、阿嬷甲福袋啊，感谢台电守护全台湾的用电。那么在新年期间呢，我台电在全国各地每天各个时段一共会出动4000人次以上的值班同仁，维持全国的供电稳定。那今天我要特别来感谢所有辛苦值班的同仁，也要向在第一线进行抢修维护的同仁说一声谢谢。台电今年春节期间，全国逐工拢有4188个人值班，各分做3班轮班。经济部长王美花是讲，除了供电甲抢修，第2050净零排放的目标，能源转型一定爱做。第一线区处的责任会愈来愈重。整个用电、供电的稳定也好，节电也好等等各方面呢，也都要下到第一线的区处来宣导台湾怎么样来因应能源转型各项的。非常多细节的措施，未来都要靠各个区处的帮忙，所以要跟大家一起打拼。总统甲部长来为基层鼓励，感谢大家牺牲假期的付出，真欢喜甲大家翕相，各种手势拢配合。不过对于最新的内阁人事，媒体伫问也是无愿意加讲，所以外界也是三无涨头。记者综合报道。副总统赖清德要趁年节招聘全台湾51间经庙，其中有12间去到新北市。市长侯友宜表示，欢迎大家来新北，无论是副总统赖清德，还是任何人，拢会当为国家、为人民祈福，这是大家共同的心愿。到新北3点半，我国王庙向祖先神龙大帝敬拜。正月初二被看作是那亚自2024总统结盟人选的新北市长侯友宜继续拜庙发福袋啊！因为副总统赖清德新春展开全台祈福，其中10个行程锁定新北市，各个所在拢展现真悬的正气。外界好奇侯友宜是不是感觉威胁？伊讲欢迎大家到新北市为民祈福。不论是赖副总统，或是其他的任何人，包括每一个信众大德，能够在庙里为我们国家、为家人来祈福，这是我们每一个人的心愿。我们都用共同的心愿，为我们这一块土地会更好。赖清德继续拜访上北北京公庙，正月初二透早进入深拿铁票区中湖，向广济宫的祖先开张圣红拜拜，各发福袋啊，互外界解读是提早布局选战。伊代表机智，代表谨慎，拢爱有技巧。我相信自然而然啊，就个人来讲，伊就会当克服种种的问题。那么就国家来讲，嘛会当互人民会当过较好的生活。赖清德讲，2023年全球经济无好，不过兔年代表希望。台湾进入兔年有好的意义，因为文化上，兔代表经济谨慎，面对国际经济无好、地缘政治变化，甲威权主义威胁，国家个人拢用学兔的智慧，谨慎行事，渡过难关，让人民过更较好的生活。记者综合报道。郭文德甲周万安今仔日拢去北投的干豆景，虽然毋是同齐出现，毋过拢真受欢迎。郭文德表示，是干豆信徒多，外省人来拢共款。周万安讲干豆景的香火真旺，因拢是要分享祝福予市民。前台北市长郭文铁正月初二驾前台北市副市长黄珊珊等人到干豆宫参香发福袋啊。因为团主郭文铁因为要选2024的总统大位，对于郭台铭讲要互市民做决定，这个讲法，郭文铁是讲，这应该是伊一直叫媒体问才有的讲法。对于互人问到伊人缘真好，郭文铁是讲，是因为干豆宫信徒多，向来拢共款。关渡宫的信徒很多，谁来都一样人很多。所以没有觉得你人气比他旺？我跟你讲我们2个都没有来，还是这么多人呢。同款摆满参香行程的台北市长周万安是早郭文铁一步到干豆宫参香，中昼到目沙中顺庙参拜，行大到的所在，同款人拢为活来。
互媒体问到伊甲郭文铁先后到干道宫是毋是伫比人眼里？我们都是分享祝福给市民朋友，它是在地的信仰中心，香火鼎盛，而且民众络绎不绝啊。新年期间也都会到各宫庙走村参拜。正月初一甲初二，郑万安2天拜20间宫庙，对这样代志，伊讲体力完全无问题，真欢喜会当甲市民互相讲恭喜，也祈求新年国家风调雨顺，民众安居乐业。记者综合报道。来关心国际消息。为了美迄日，美国加州发生一桩枪案，有一个查甫人，敢若是因为翁某感情的问题，煞走去舞厅开枪，造成10个人死亡，10个人受伤。嫌犯逃走了后，嘛随自杀。那美国总统拜登下令甲国旗累一半落来哀悼。上台警方装甲车包围一台白色厢仔车，野青的特警组警力慢慢啊挖紧，伫敲破车窗确认警方进入车内。加州警方尾仔证实，车内所发现的查甫人已经死亡，伊就是29名犯下加州蒙特瑞公园市枪击案72岁嫌犯。警方公布伊的相片甲身份。Earlier today, the sheriff's homicide investigators, working alongside all of our law enforcement partners, were able to confirm the identity of the male inside the white cargo van as the suspect in the mass shooting that we had in Monterey Park. 警方研判嫌犯是自杀死亡。伫29暝迄暗10点左右，嫌犯野青走入去叫做舞青的舞厅兼舞蹈教室开枪。迄个时阵有人看到真侪民众走出来，也个拿走拿化休。尾仔警方伫现场发现10具遗体，另外有10个人受伤送医。嫌犯犯案了后，煞来佫前往阿尔罕布拉另外一间舞蹈教室，武器互民众抢走了后，捡刀走去。几点钟后，警方伫南平托兰斯发现嫌犯驾驶的白色厢仔车，原本外界伫以是一个无差别种族仇恨开枪，不过警方深入调查了后，发现可能是翁仔某感情纠纷引起的犯罪事件。It's not hate crime. I believe it's domestic violence. The party last night invited the wife go, the husband not be invited. I believe that is because the husband may be jealous and upset. 蒙特瑞公园市伫洛杉矶市区东方13公里，早期有一寡台湾移民，一向有小台北的称呼。这个所在挂真侪迎接兔年的红色旗啊！伫枪击发生了后，路口拢互真侪野青的警力包围，民众也一直议论。This has been a safe neighborhood for them to walk around and have community, historic Taiwanese Chinese community. So to see this happen in this place is shattering. 花莲社区伫29暝传出重大枪击事件，惊动当地休假的总统拜登，下令北京联邦机构大楼降半旗，表示哀悼，并表示国土安全部甲联邦调查局全力支援加州警方办案。公司新闻张淑芬编译。那叙利亚第2大城阿勒颇有一栋5层楼高的楼仔厝，敢若是因为伤久漏水，害地基漏了了，楼仔厝全崩起。内底住7户拢是难民，目前知影已经有16个人死亡，其中5个是囡仔。发生楼仔崩落去的现场，拢是沿夫怪手继续乌遮土石堆，协助救援的民众是用手搬开砖啊，希望因发现生还者。其中有4个人幸运脱困，按过无法度得救的民众，拢正做冰冷的遗体。等待奇迹出现的家属，目屎是流袂离。叙利亚第2大城阿勒颇的一栋5层高的楼仔厝，伫2日熊熊倒去。当地媒体报道，这栋楼仔住7个家庭，总共35个人，因拢是叙利亚内战了后无家可归的难民，被安置伫这栋楼厝内底。阿勒颇伫12年前爆发内战进程，市区的厝原本存在年久失修甲建筑法规新过零的弊端，老厝倒去的代志常常传出来，加上战火，大部分的建筑物拢用要倒去，加做严重的公安地雷。2019甲2021年拢发生同款的代志，遇难的民众当中，未少是细汉囡仔。老厝崩落去发生伫2日的时，救援行动也一直继续到暗时无停过。伫民众幸运得救的时阵，罹难人数也对伫升悬。目前知影死伫现场的5个囡仔当中，各1名幼婴仔。因为老厝倒去的原因，可能甲长期漏水造成地基冲空气有关系。公司新闻张淑芬编译。镜头转来到国内，高雄内门伫新正初2拢会办百外桌，互查某囝当外家做客。不过因为疫情停办2年，今年总算是恢复啊。
开350块桌，拢互住满满。那5家良心宫办买100桌，嘛是同款，拢订满。总铺自透早就无闲试试，现场是真闹热。大油鼎内面烧滚滚，指甲胖胖酥酥的鸡肉片起来真香，边啊大红色的大白虾是办桌菜拢会有的好料，已经煮熟摆盘，搁干贝、龙胆石斑等等的好料准备上桌。高雄在地30多年老经验的总铺师，带领10多名工作人员，一早起就真无闲。7、8个啊，7、8个，还有那个工人嘛要几10个啊。还有那个小姐，服务的小姐。今年我们网上一公布秒杀，所以今年一共有91桌，啊，那因为这个也是方便我们所有的信众哈，方便我们这一些我们在地的这一些女儿们哈啊，初二回娘家，顺便来到我们庙里这里走走。将近100桌椅桌摆伫庙埕内面，埕桌民众嘛提早来关心座位。高雄5家良心宫办的转去后头厝食办桌的活动，每一桌有12路菜，7000块。受到疫情影响，已经停办2档，今年只公布1天就被抢定了。都唔免洗碗，唔免看菜，很方便，大家就可以不用那个。就可以出来聚一聚啦，比在家里好。另外，被叫做总铺师故乡的高雄内门，正月初1当后头厝办桌团圆，已经有几60档的历史。今年嘛恢复举办，由4名的总铺师联手，伫南海基德市头前的广场，总共有350桌，每一桌10路菜，用在地新鲜的食材料理，互民众团圆，更会当享受到故乡的好滋味。记者李秀文、民调馆高雄报道。那屏东九如乡的33国王庙是决定古迹，新正初二王爷妈嘛爱登后头，高达已经有200多年的历史。去年因为疫情停办，今年是办搁较闹热。不过自今年开始改做3年一考，后一回办活动就是2016年。屏东县长周春美担任主祭官，恭送九如乡33国王庙大王爷甲王爷妈上桥，出发登去外头厝。以承诺所安排照顾礼，由现代电影电头，互气氛搁较闹热。乱叫电头是大街小巷，要等几10公里外林乐乡外头厝。民俗之的电头足济，安尼非常闹热。啊，等于王爷爱林乐安尼休困到农历15号。王爷妈登去外头厝文化节是屏东县重要文化资产。九如乡33国庙大王爷甲林乐乡女子徐小桃为主角，相传在200多年前因神联姻，化解闽客纷争，成做地方重要盛事。去年因为疫情关系，无登外头厝，今年扩大举办，不过也对时代有改变。今年呢，就是我们因为每年这样子办哈，地方人士有一些意见说，认为说这样子每年来办好像有点劳民伤财的意思。那从今年起以后就是改为3年1次。工商时代不过年年劳师动众，经过信徒大会表决了后，王爷妈登去外头厝改做3年1考，下一摆举办会在2016年。记者综合报道。美西结花代表好格调，过年时啊有真侪人会摕来装它。前一阵啊，台北市文化局甲工艺师陈夏生登录做无形资产的保存者，希望把这项传统技艺传承落去。蔡观众朋友做回来看卖。各种的米色甲花，也就是所讲的中国结，是各种喜庆场合重要的装塔。过年过节嘛，常常看到，是喜气的象征。新年的时候编一个喜字了，像这种都可以在新年的时候送人家。今年89岁当学生，虽然是学理工的，因为嘛伫高中食头路，不过伊用研究的精神，考证无共所结的关流年份，互这项技艺列入中学的家政课程，嘛出版教学册，是米色甲花的重要传承者。米色甲花对起过文学高级地互装顶悬，后来因为中国经历文化大革命，这种技术将要失传。等到是台湾开始流传，当学生唔那甲米色甲花结合艺品，嘛对文字发想、设计立体造型，结合金属、漆、油彩等等，提升所结的生命到另外一个层面。我是觉得他把从传统中创新，把这个传统的一种。人人都会，最起码会绑鞋带的，会绑结的人，他把这个中国结提升到艺术成分。我说在南北朝的时候，
它就这样子挂在腰带上。用一条面线无几分钟，就会当简单夹出一个吉祥夹。当学生讲过去遗体夹咧号名的时，若有现成的就继续用，无就照夹的形体也是过程号名。伊嘛讲夹花通训练头脑，真愿意将技术继续传承。凡是编结，就是一种让你的心情能够平静下来，而且这是一个结子，它可以做装饰，也可以食用。而且不需要任何的工具，随时随地都可以编。虽然来得晚，但是呢，正好的时刻。这个台北市政府文化资产审计委员会认为，面线甲花的工艺有保存的必要，特别公告将当学生登录加做台北市的无形资产保存者，嘛希望这项传统技艺会当继续传落去。记者台北李福凯台北采访报道。去年会当讲是歌仔戏真抢眼的一年，明报客栈这出戏摕到金钟奖，歌仔戏演员陈阿兰以《嘉庆君游台湾》这出戏摕到最佳男主角。不过看歌仔戏的人无影变较济，歌仔戏即阵当咧创新改变，要让这个台湾本土100年的表演艺术继续传落去。得奖的是陈雅兰。歌仔戏演员陈雅兰以电视歌仔戏作品《嘉庆君游台湾》数目前例，以女性演员摕第57届金钟视帝。同款是电视歌仔戏作品《明报客栈》摕金钟奖戏剧类节目创新奖。我用台湾最接地气的歌仔戏告诉大家，歌仔戏伊袂浓哦，歌仔戏很时尚。台湾本土发展出来100年表演艺术歌仔戏，第2021年一直登上媒体版面，是非常荣耀。不过，干会安尼，敢会撼动对戏剧表演的原来印象？他们觉得这就是老一辈的人在看，因为他们本身也，我身旁朋友也没什么人会讲台语，所以他们就算看，他们也是听不懂他们到底在讲什么。他们就会比较偏向于西洋的东西，还是就是韩风那种东西。就算环境艰难，歌仔戏也是一直改变，提升表演艺术的质感。这是由邓丽云老师所领导的团队改编自日本文学经典《源氏物语》，制作做歌仔戏《光华之君》。怎么让现在的观众朋友让他们知道，你不看歌仔戏就落伍了？尤其你不看精致歌仔戏，你看哈，小心。这个是日本的真的那个布去做，你看。起初戏项每一套拢是针对角色全新打造，规出戏整体制作成本拢超过1,000万。对邓美云老师来讲，艺术品质绝对袂当凊彩，爱全方位提升。你只有提升自己，提升我们的作品，观众他们才会走回剧场。外台戏演员是很需要观众的，所以如果你们真的是有骑摩托车经过，我会希望你们说，就算停下来5分钟、10分钟也好。我说你们虽然看不懂，但是我希望你们也去感受一下，为什么庙会需要歌仔戏。每一个时代拢一定戏剧人拍拼甲创新，不管台顶台下拢能演好每一场戏，让台湾本土发展的100年艺术表现歌仔戏一直进步。记者综合报道。天气报你知，做下来看明仔载各地头温度。北部地区8度到13度，中部地区9度到16度，南部地区12度到23度，东部地区9度到19度，外岛地区7度到14度。
新正初二，祝乡亲食饱子，万事如意，心花开。感谢你收看今仔日的 AM 新闻，我是陈怡珍，明仔载同这个时间，咱再会。